好，继续。就可以看录像了。调播器怎么又来了？打不打李冠？来不及了，你觉得我来得及吗？OSS。看录像哦，我一会儿出门一趟。威廉，Going in。他为什么从上面跳下来？This is my life's work. I'm not handing over anything. We have our orders, Dr. Birkin. I'll ask you one more time. 刚拔枪就死了。原作是他往后退，然后掉了一个小瓶子下来，然后有一个队员就一害怕就直接开枪了。What the fuck were you thinking? Our orders were to bring him in alive. 你怎么知道这是 Hank？汉克是队长吗？So those were G samples. 威廉·铂金，珍妮·杜尔，停止疾病毒开发，撤职，铂金先生。这就是非常阴险的这个商业欺诈。好了，似乎后面不知道还有啥了。这层是要过来干嘛来着？我已经完全忘了。开始说是去西区干什么？后面还有一个小时啊，怎么那么长时间啊？这游戏。我操！6个7个小时了，有箱子，但是刚才没有存档点。哇哦，这儿好刺激的！我想看，来不及了。Huh? That was easy. 嗯。Back to Ada. Oh. Attention, unauthorized removal of a level 4 virus detected. Facility lockdown initiated. Self
self-destruct sequence will begin when lockdown is complete. 要打 boss 喽，是吧？带俩草应该够了吧？伯金一家的照片，还有 Sherry 是吗？还有一个火药弹，两火药弹是，这火焰喷射器怎么那么多、啊？看一下，五发麦林可以。我操，喷的子弹最多拿20吧，居然发生这种事情。火箭筒别浪费，马格南子弹有点多。嗯，要不先这样。好，先这样。手雷三颗，带上手雷。麦林祖传的，我要他妈带到通关。存，干。哇哦，直接在这儿跟他干吗？那也太刺激了吧。He's mine. 对，播到里昂结束。哇哦，感谢 Annette， 他放了一发减病毒的那个抗病毒的子弹。啊，我打完了，麦林没用上。Call this thing William. Why?回忆杀，硫酸弹是吗？他让吉尔骗去散了，原来是这样。You tell me you weren't involved in this. Yes, but we never meant for this to happen. Then tell me everything, right from the start.黑白的。我手柄还震了一下，好像打到我这身上一样。Good God, William, what have you done? 到哪儿都掉帧。So you made this monster. We made the G virus, but we never intended this. Spin it any way you want. You're still responsible.哎呦操！啊，他居然没死！哇哦，这他妈也太大了！哇哦，发生了啥？我是不是要拿？李阳说：“你他妈把我给炮灰了。”
安奈特身上是不是有最后一张四级的那个？是不是有那四级的权限的卡？我不是最高难度。炸他一下，打不到。普通难度，再来一次吧。还有哇哈哈，没看到。一掌拍扁，没拍扁。就是这没有翻滚打得好累。他把路给封了，什么鬼？
我操，手枪子弹也太多了。我操！卧槽，不是可以打爆了吗？转过来转过来，卧槽，没子弹，我操！要后面还有 boss 呢，那么一瞬间刚才露出弱点了，
哎，找到。好好好。手枪子弹25发，让你疯狂用手枪怼着是吗？赶紧搜刮。晚上好。我操，这手枪子弹果然不用合成，但是不合成这个也没合别的好合成啊。还没摸完。打完子弹还是少的，喷的子弹还是少的。那儿，这游戏跑步太蛋疼了，我喜欢5代6代那种跑步，有一种跑步的感觉。这个跑步不知道在搞什么东西。好，挺干净。晚上好呀。尸体太大。他说骨头都碎了，被威廉捏了一下。Just tell me you'll destroy that G sample. No, it's evidence. It's going to the FBI. You trust that bitch? What's that supposed to mean? She's not FBI. She's a mercenary. She's gonna sell it. The G virus is gonna go to the highest bidder. Bullshit. I hope you're right. But if the G virus gets into the wrong hands, Leon 陷入人生抉择，怎么办？哇，一大腿我也摸过了，东西不给他也不太好，怎么办？来来来来，你把那个4级的那个卡给我。哎，不在他身上吗？嘴也拨过了，就是，你这不给的话也不厚道了，是不是？这没用的东西。这次打得好顺，我发现。马格南还是带着吧。王阿姨自己来了，我听说经文 Leon 你拿到了 G 病毒 sample。
just thinking about you. That makes two of us. I was getting worried. No, we make a good team. I gotta ask you something. Way's clear. Please, tell me you got it. Oh, I got it. Let me verify the G sample and we get the hell out of here. Before we do that, I ran into Annette. And she claims you're not FBI. Oh, Leon. Why couldn't you just hand over the sample? Because I realized, as much as I wanted to trust you, I didn't. I really hoped it wouldn't end up like this. So that's all this was. I was just some pawn to you. Look, I'm just doing my job. And I'm doing mine. So drop that damn. 刚才那一瞬间，好像看到了那个艾达吃屎啊那个表情。哦呦，我操！这他妈对枪能不能换个地方？I don't think you can. 我穿了防弹背心随便打，除了头。哦，著名场面，著名场面来了，著名场面。哎呀，操！致病毒掉下去了，傻逼了。好像最后确实是没人拿到致病毒是吗？哦，好像是王阿姨取得致病毒样本，然后那 Hank 也拿到了，还是有人拿到了。Hold on. I think I can... Forget it. Shut up, I've got you. It's not worth it. Don't do this. 小试管很硬的。哎呦，音乐！这段录了。是的，安奈特受这么多重伤，骨头捏碎了还能打那么准，有点厉害。还是他手枪，手枪很难瞄的。王阿姨往下看了一眼，下面看上去可以软着陆。其实王阿姨的红颜色的裙子是降落伞来着。好，倒计时十分钟，可以，真的快通关了。存档吗？还过关之前应该会存档的吧。用哪把呢？要打暴君了是吗？不是李官打暴君吗？表官也要打暴君，改过了。王阿姨还不是过来扔一个红头火箭筒的。倒计时十分钟，他妈坐电梯坐了一分钟。真的是整整一分钟，56秒。哇，这个熟悉的地方。这个监控室非常怀念了，我买的数字版。9 minutes, Claire 好像 Claire 就忘了呗 ，Claire 好可怜，被忘了已经。自从那警察局见过那一面以后，你怎么也在这儿 ？Yeah, but the whole place is coming down. 对着话筒说。You need to get out fast. Yes.There's a way out. We can make it. Where are you now? Claire, you still there? Leon? Hey, Leon, you're breaking up. Forget about me. Just get out of here. Damn it. 这个音乐不对了吗？啊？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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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存档点，存档点。给把刀算啥意思？据说闪光弹好用是吗？格斗匕首留了那么多吧，火药还有大，可惜那个什么没有了，强化弹药没有了。宝箱前还有箱子是吗？有两个格子装装备，嗯，刚好两个格子，走。啊，这段音乐做得好，我还带了手枪呢。What the？ 蓝草。画质不够好，是因为我是恒定3000马力，所以就跑不了了。一旦到了这种战斗的场面的时候，就这个像素运动快的时候，这个一旦画面上的颜色运动快的时候，就会那啥，就会马全屏马赛克，恒定马力播直播就是这样。我操！ Is this a fucking joke？ 我是往那边走吗？他给你个回字形，故意让你绕的。最后场景还要摸干净的。跳过去吧。啊，回头了居然。宝君要解体了吧。啊，刚好下楼。吓死。我得继续前进，革命的道路永远。怎么又来了？完蛋。手环用不着了是吗？那我放掉了，你们最好不要坑我。
啊，五个药应该够了吧？操！再带一个闪光弹。7 minutes until detonation. Until detonation， 在这个地方打吧，我记得，是不是？库拉317你还在，你怎么知道够了？操你妈！你他妈打过了吗？你居然跟我说够了！装！哇，暴君肌肉好发达！我看过视频，你也是云玩家。打手臂，这游戏如果能翻滚的话，那就不是这个样子了，好吗？哪里有心脏？哦，屎拉出来了。哎呦操，这不是艾达扔的。哦，是艾达扔的。Where did this thing come from？ 音乐结束，上半节没了，转眼之间。好轻松啊，过了过了，运气好。你看看祖传麦林，看到没？一定要满堂带通关的，你开玩笑呢？给面子。小关没有集武的，操！解锁手雷成就，妈的，我直接火箭筒轰掉了。最后剩下好多好多东西，手环我放箱子里，你别乱编好吗？你这剧情改编不是瞎编，什么戏说不是胡说。我竟然有点想念他，废话，人家扔了个火箭筒。哎，这么巧！这么巧，嘿个屁！
Just like I said. 你都已经忘了克莱尔了，好吗？你居然没用火箭筒，你是不是担心后面还有吉武呢？好好好好，通了通了。第一次打的时候还以为后面还有什么 boss， 暴君又复活了，下半身继续打。吉武前有箱子的。没关系，我还要祖传麦琳呢，不慌的。里昂·肯尼迪，声优，好像都换掉了。William Birkin， 连干的有点厉害，我干不了。还是老父亲厉害，上半身打掉了还能复活。看看收藏里的介绍，特别好奇是吗？但是我要出门了，下次看。我游戏还没到，就晕通关了。祖传麦琳。那麦琳必须祖传。压根胳膊都没了，干了24小时，自愧不如。大战中分哥，中分哥得往后稍稍了，反正有一个月时间了。传视频啊，视频再说一次，虽然我在视频里说这个没意思没意义，但是直播的时候说这个应该是可以的。视频暂时会传前面几集，大概3集的样子，然后因为后面打码的这个工程实在太浩大了，他连那种子弹崩到脸上然后又血浆溅出来，还有那种什么李昂被扑倒咬一口那种他也揪出来让我打码，我也给他跪了。所以说后面肯定会很长一段时间慢慢的传一段，然后打回再补个码，再传再打回，这样来回几次弄到没有了，然后再补下一段，这样慢慢慢慢慢慢传。九九直播了，九九在火车上怎么直播了？是啊，还要去接九老师打车了呀。火车直播，火车直播，高铁的话信号会很差的吧？它因为过一个基站，过一个信号基站，然后到下个信号基站中间那段4G会断掉的。佐贺偶像石传奇是什么东西？不知道。B 站自从上次看了那个从零开始的异世界生活，那个他妈黑颜色的那个码，它都不是码就直接切掉了，我就很不爽。后来下载网盘，然后后来我也就不在 B 站看动画片了。妈的有病！
好，拜拜。是的，我买大会员完全是为了赚钱的，因为大会员六级号买大会员只要24块钱，然后送5个硬币，每个月送5个硬币，一年就是不是5个硬币叫什么5个金克拉，啊，反正就是5个BB 啊，5个BB， 一年就是60个。全部充自己，充九老师也行，扣掉税的话还赚了。对的对的，代金券。我一看那个人，哇操，经商头脑简直是。B 站血亏，24块钱买的，返了60块钱，充值扣掉一半税还有30块钱，还赚了6块。对，他要是涨价超过30，我就不买大会员了。这是什么东西？合意柱，好多引擎和赞助商吗？大家不要送那个金瓜子，我那个 B 站账户里的钱我是没准备提出来的，所以你们进去的话就是送给 B 站。好好，有时间看。Directed by Akio Kamiji， 啊 ，Dedicated Producer， 执行 Producer， 这个叫谁？不认识，我只认识三上真司和神谷英树，其他卡普空的人都不认识，那个英文名叫什么？哦吼吼吼！小彩蛋，吉武来了，吉武。让你去打李官。鼻，可怜。4小时才有 A， 那我赚翻了，我操，我扣着这个压线比的7个半小时，3个半小时 S， 那 S 和 A 差的有点近啊。概念美术第二剧本稍有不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喏，就是这种早期奖励，这些都是奖杯，然后奖励的都是这种，要么就是原画，我找一个不用打码的，这个像这种原画，要么就是模型，里昂纯黑，克莱尔外套，给你们看一下克莱尔外套好了，然后可以转，还可以换姿势。威廉铂金女性丧尸超级暴君，这些都要打码了，就不看了。好，直播就到这儿。克莱尔李冠的话可能要以后年后再播了吧，我也不知道，看情况，也许明天播一会儿。